我觉得住这里很幸福呢。啊，我错了，我应该骑那个电扶车的。来看一下这个海景，真棒！找 U-Bike 来骑。 可以到星空隧道，甚至到其后炮台。我们要往其后炮台的方向，要去那个星空隧道，上面就是炮台。 啊，我错了，我应该骑那个电扶车的。好，过去。星空隧道。这边就可以看到高雄港的出港口，这边就可以俯视着高雄港。结果大生是这一艘船，那个远远进港那个还没有。大船入港。 都是海鲜，这里不是炒面、鱼汤。到了西子湾呢，在哪？是这一家，超越冷面王哦。思念念很久，对不对？这是先上来的小菜。 这个附的小菜，酸酸甜甜。那个冷面想很久了，对不对啊？想了多年。牛肉片。
看起来很好吃呢哈。好吃，很清爽。看一下这个冷面，酸甜的汤，有一点点奇怪，而且又是冷的汤。不是冷的，是冰的。哎呀，冰的。这个真的叫冰的牛肉面。来看这个韭菜煎饼，看这个韭菜，蘸这个辣洋葱，蘸一点。综合说起来，这个煎饼还可以，这冷面真的是棒，太解暑了哦。这个如果在夏天外面正热的时候来，这个一马上降温。里面还有冰块，然后酸甜的感觉。哦，在这个炎热的夏天，一大堆炸酱面，韩国的炸酱面，里面还有这个肉块，很担心酱汁喷到。那不要用了。初步结论来说，如果你从外面很热的时候突然进来，一定要先吃这个冷汤面，比较酸甜。如果喜欢吃炸酱或大酱的，一定要先降暑之后再吃，要不然真的会没有胃口。最后来吃这个饼，如果你跟我一样不太敢吃辣，可能稍微沾一下就有一点味道，不然完全没有沾。哇，这个洋葱也挺辣的。炸酱面附的紫菜蛋花汤，就跟一般的紫菜蛋花汤没什么两样。如果你只吃炸酱面的，一定要配这个汤。如果你是像我们家一个叫冷的汤面，一个叫炸酱面，这个汤可以略掉，直接喝冷汤面的汤。这就是穿白色衣服最可怜的地方。你看吃个炸酱面，这样真的不要。本来有准备围兜兜，一次性的，然后拿出来。你要涂到没有颜色啊？要涂到没有颜色啊？好啦，吃饱了，喝足了啊，准备坐船回去啦。准备回家。我们要去坐船了。这个是晚上的西子湾。我们刚刚的那个朝月冷面在大碗工兵的斜对面，通往渡船头乘客行人上船的地方。哇，码头在哪里？从这里候船室。没有，你要进去等啊，等下一班船啊。夏天有冷气，而且里面还有美食街。船刚离开，上船喽，那里。第1号行人上船。太饱了，下班时间也过了，所以现在可能没什么人。是交通船，
没什么人。就剩下当地居民而已啊，游客也少了。今天非假日，而且这一台是电的嘞。好宁静的感觉。它一定要一来一往，这样就可以衔接上。这种纯电的船都没有感觉，让它很轻松。到码头了，到旗津了，准备下船。下船喽！手你看，这么多欧巴。可爱的咖啡车，好。哦，这个我觉得住这里很幸福呢。很像在住东南亚。对呀，这根本就是。然后这边的居民，你看这个非假日的时间点来这里乘凉啊。哇，真是得天独厚的。你看看，不要吓人了。有什么好看的啊？就是小米而已啊。有一只 Mickey。从这一堆草丛穿到另外一堆草丛，吓死宝宝了。是我们的名字。好了，我们快闪旗津3个小时，就在这个惊吓中结束吧。拜拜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